旁边那个亲友团很努力的在指导当中。好了，没关系啊。老婆很生气哦。哇，他完全无视老婆的发言。他就是要夹那一罐。他坚持要夹这一罐。没关系，还有包到。反正有夹到就好了。够了啦。哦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哎，我也有了。哎哎哎。哦，老板，这怎么没有下？大家好，大家好。那个卡斯狗之前就讲好的比赛就来了，秒杀，对，真的是秒杀。我们一泼出去十几个讯息灌进来，对啊。这边是有抢到这些参赛资格的幸运儿，忠实粉丝啊，这样讲，因为铁粉，你够忠实才会够关注我们的影片跟关注我们的 IG 嘛，所以他们真的够忠实的福利就是可以有机会参加到我们这些活动。嗯，那等一下就一样会一人300块，对。然后呢，让他们自己有去夹。那卡斯狗很佛，就是已经拍过，拍到烂掉，也不想再拍了，所以呢，应该可以出不少东西了。那就看看他们等一下夹出来之后可以有什么样的成果。那最后呢，我们会有一个他们现在都不知道谜底的一个趣味竞赛的部分，等一下再来揭晓给大家看看，看看最后谁是我们这一届卡斯狗的这个冠军这样子。好，那。我们再看多跟老板熬一些东西送他们。好，没问题。反正就是老板应该可以吧？好，我们多熬一些东西送给大家。好，那就这样，那就期待大家的表现啦！叫叫叫叫！好，卡斯狗第一台第一位参赛者，他选了这个。嗯。他说先加点喝的。可能口渴吧。那我们就试试看吧。来吧，开始你的表演。这个之前就夹过很多次给大家看了嘛。嗯。要么拔头，哇，歪掉。右边的就抬起来，左边的可以拔他的头，拔起来。哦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哇！那个是，好像也是包家的那个情况。老板，你们这个也算找包吗？有啊，你们这个也算夹盖子就有。这个呢是我们那时候来这边卡斯狗拍的时候，老板夹不出来的东西。你只要夹出一个，你就赢了老板了。老板说，因为那个夹不出来的画面，害他被他自己的朋友笑了一阵子。哦，这个，这个。那边比较空一点啊，哎、欸，老板这样不行吧？好空哦、喔，老板好空哦、喔。对啊，太空了。老板好空哦、喔。哎呦，哎呦，外丢哎。自己的福位自己补。哇，好感人哦、喔。泡芙来喽，也是一样，我们夹不出来的东西啊。对啊，夹不出来。他夹得出来，又直接赢我们两个了。哦，又顶到。哎，老板。老板。老板。老板，为什么爪子会顶到啊？哎，老板。差一点。哇。负面行销，有了有了，哎，漂亮 ，OK。老板旁边很紧张，怕夹不出来啊。章鱼，我跟你讲真的，这个我自己有来玩过，这个章鱼啊，基本上是10块一只，10块一只，有时候不小心10块2只的，所以来可以，你就其实就只要直上直下就好，有入爪就会出来了。他们那边章鱼补的跟不用钱一样，真的真的，就是你正前面那个蓝色的，对，然后可能要再。过来一点 ，OK OK OK， 有了两个，耶！哦，最后10块钱，他想要试试看这个吗？这个，这个难度也是高哦。哇，投进去了，来不及了。抬到屁股就有，抬到屁股就有，抬到屁股就有，哦哎，哦，有了有了有了。好，那我们进入下一位，下一位参赛者呢？他们西家代券都来了。对啊，他们西家。现在大家看到这个小小的头是他儿子啊。那、啊、我不知道现在到底是谁要夹、欸，他们可以一家轮流夹，对吧、啊？也是可以的、啊。对啊。哦，他想要从刚刚上一位没有成功夹出来的地方开始。哎呀呀，三爪包了，简单机台 OK 的了，包到。哎，滚下来，很好。这种这么简单的东西呢，再夹一个不为过了。绿色夹不到。可以啊，可以可以可以。旁边那个亲友团很努力的在指导当中。真的是我要送你，好了，没关系啊。哎哎，那是你正门那一罐，你老婆很生气哦。你怎么会听不懂他讲哪罐？正门绿色那一罐。那一罐可以左边的，那罐可以三罐包。哇，他完全无视老婆的发言。他就是要夹那一罐。他坚持要夹这一罐。没关系，还有包到。反正有夹到就好了。成功的三爪包之后呢，应该就可以继续势如破竹了吧？希望啊，我猜是正门那个，直接把它拔起来就好了。不是，那个是45度角那个，你要正前面那个。对，正前面那个拉起来就有了。他没有地方再让他回去了。哎，那个应该比较困难一点点，我觉得。我觉得正前面那个啊，我建议正前面那个小甩一下，然后捏到它，它就没有地方回去了。
前提是要有捏到哦，捏到了。哎、欸，老板，哇，怎么会这样喷回去啊？有了，哎，终于有了，就是直接把两个一起夹起来，应该有机会一起喷出来，应该了。有了，一个，我以为是出两个，对啊，看起来有机会的时候，差一点。这种饮料基本上都是三爪包了。那如果是我，就会夹那个，然后把它两个一起弄下来，有没有？就像这样，对，有啦 ，OK 啦 ，OK 啦，又是章鱼了。这边的娃娃真的是有够好夹的。基本上那个十块钱有抓到它就会喷出来了，它超短耶。哇！结果其实应该直上直下就好了。对，你刚刚想太多了。对你这个，它这个娃娃就是直上直下就会喷出来的东西。哦，出了！真的就这么无脑而已。这个我刚刚其实有偷偷经过一下。谁啊？这我刚刚看到前面有人保夹100多块还没夹出来，这样是可以的吗，老板？夹对点就有了啊！对呀，你也饱了。它太饱了，它再厚一点点。哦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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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有没有拉到？又是太浅了。你再这样子，老婆要冲上来了。两个爪子夹到它，有了。没有了，它比我会夹。哇，你这个。哦呦！三爪包有了，这个包到就有了。哎呀，顶到了，顶到了，歪掉了。压在后面一点。要对准一下，慢慢来。慢慢选好，好，进去就练。哇，还没有对，又没对准，再一次。你紧张哦，不要紧张。不要紧张，放轻松，我们深呼吸。帮我们唱首歌好了。哇！哇！上空了，要上空。还是不然，我们由卡斯狗老板来为大家上首歌好了。要下了，要下了吧？哦，老板，这怎么没有下？老板赚了，哎呦，看来他，看来他不喜欢这首歌哦。柯子坚的部分。哦呦，有甩到哦。哦呦，滚下来，不错。破蛋，太棒了。哦，出了，有啦，反还是有出。缤纷乐，有了。好了，接下来第四位。他第一台就跳这个，我觉得很可爱。对啊，他看起来超级蹦的，而且他旁边有个带着亲友团呢。对啊。有点慢。他这个也算是这家店的死忠粉丝吧，他好像带了很多人来这边玩的样子。然后就是出了。哎，没出，哎，应该可以出两包。哎，这个今天这一集呢，又再次的证明了，在镜头下面大家真的都很紧张。而且呢，我可以在镜头前面这么厉害，真的很厉害。好。哦，有了，1233，一二三，哎，二而已。那包没有。小可惜，包到就有了。这考验的是准度，还有你的眼睛有没有问题。看有问题。但我发现原来要包到其实有一点困难的。对啊，看你那边夹好像很简单一样。哎，没办法。好。对。哎呦，还是错了，还厉害。理论上它摆那么密，拔头拔起来就有机会直接喷出来，但要拔得到，刚刚前面很多人拔饮料都拔不到头。哇，没有拔到。那它会再长还长的。哦，有了。哎呦，它还是有一点点延迟的感觉。夹看看这一个，直播的一个。对啊，那边看起来很可疑。他们家饮料真的是摆放的都很可疑，不管什么时候来都一样。但有些时候，不管摆放再可疑，夹不出来就是夹不出来，不见得是人的问题，可能是摄影机的问题。刚大家看到摄影机都很惊啊。有，哇，那个神秘的角度卡在那里，真的是大联盟级的手背。两个，哎呀，好，蛋黄派应该可以吧？凸出来那个应该可以吧？拔套，就掉下来了。但是，哎，它爪子什么时候这么大的？哎呦，堆高，那把它撞下来，哎。
来把右边那个拉起来，右边那个，右边那个，他现在是卡在右边那个而已，拉起来就有了。哦，两盒，两盒哎，哎，都是我的功劳。啊，新东西水壶，小小瓶的水壶。这个要怎么讲？这个基本上就是，如果正常来讲就是小甩，然后把它拨出来。对。但其实我不知道他们家的设定都很奇怪，有些直上直下就直接喷出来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就试试看哦。你有办法甩一下吧？甩一下的话很容易就出来。哎，有出了吗？有了。对，小甩一下会拨出来。好，继续第二瓶水壶，他有带两个人来，所以他应该要夹三瓶水壶才可以。哎，又拨到了。哦。大家看到水壶山崩的画面了吗？哦，有了！哎呀！装着可乐就好，可以。要按出币。哦。有了。我也有了。他也想要击破这个类似的高墙。这个入口是看前面怎样。啊，你的左脚没有踩在那个洞口，都这样吗？对啊，这样就会出了，没有，等下没出怎么办？上身，对。哇哦，难怪那一天夹不出来，就是因为对机台不敬啊。这刚前面感觉被挖掉，这个可疑至极的状态啊。而且我怎么觉得他花钱花的特别快啊？还好吧，我刚刚想说为什么大家都不来夹这一台？你说这种比较看起来简单三崩台吗？刚刚他看起来更崩，没有，因为他很明显的看起来不太好吃啊。哦，有了。OK， 结束是不是？第五号参赛者，他先从那个 Dutter Q 开始。我蛮喜欢吃这个的。嗯。但我觉得它的包装非常的不环保，就是。只有一小包。它就一小包一小包塑胶包装这样，但它真的不难吃了。我在剪片的时候也会吃这个。哦呦，有，那也逼啊你。对。那你要跟他下什么指导棋？我看他刚刚的状态好像不太需要下什么指导棋啊，看起来是个狠人。你看，真的很狠。你看，就说是个狠人吧，是不是是个狠人？我有感受到这件事情。这个之前我们就里面拍过了，这种他们这种沐浴乳什么的，超白痴的，夹到头就出来了。刚刚呢，我就在前一位参赛者夹的途中也自己夹了一罐。哇，我觉得右边那个啦，右边那个。哎，那呀你，所以大家就知道我刚十块出货多厉害了。哇，出边，有了，这个包屁股会比较好出来。我刚以为他要碰，哎，这什么神秘的角度啊？这可以两盒吧，两到三盒。这个你去包后面的屁股，去包后面的屁股，把后面屁股包起来，前面的应该会掉出来。有，非常好。然后这个掉出来，哇！小甩捏到它，或者是把它拨出来都可以。刚前面有人示范过了，哇，喷到里面去了。哦，拨到了，哎呀，有拨到了，哎呦，拨到了，哪样的？他怎么没有多滚一下？今天出门是没拜拜啊。哎，他刚追完大奖棒不是吗？不要把人家的私生活讲出来。哎呀！没办法滚出来。哇！好棒哦！记忆游戏。新东西耶。对啊，新东西。对。这个啊，它摆的那个状态有个可疑的一样啊，甩一下，碰一下就出来了。不难出吧？对啊，那个位置没什么支点。哇！抓太多了，不然就试试看右边那个吧。对，右边这个，不要整个捏刀去把它拨，一样把它拨出来就好了。哇，好棒！哦，漂亮，很会哦。有了，不错，两包，一包，湿纸巾，看是推屁股还是拔头都可以了，看你哪个爪子比较好处理。那样子会有点空掉，哈哈哈哈哈，位置不对。他这个爪子好快。抓头的话可以直上直下的机会。有抬到了，漂亮。很会抬。哦，这位置哇，漂亮哇，是个会夹的人呢，真的，好可怕哦。四十五度角那个有机会。
对，四五角那个甩一下，然后捏到两爪，最好就两爪捏到。哇，他转爪，哦，有了，不错不错。最后十块应该蛮有机会的啦，这个有夹到就有，但他这个补的好像也过满。对啊，这个补的很满。有了，不要加起来就好了。有了，非常好，谜底揭晓，哒啦！我们今天就来比还没比过的重量。最近有一个人，不管做了什么，都会有人私讯我们。对啊，莫名其妙，好困扰。他仿佛好像加入了我们频道一样。我们先掌声欢迎卡斯狗老板。你最近很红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你红到我有点困扰了。我觉得你快要把我的频道给抢走了。没有了。所以我打算今天就是来把你的店抢走的。我们直接交换，这样可不可以？你钥匙先给我吧。好了，谢谢你了，谢谢。OK， 好，那接下来这边的磅秤很简单，你来帮大家量啦。你今天的功能就这样而已，没了。他要站上去哦？没有，他们要站上去了。篮子放上去就好了，篮子放上去就好了。来，那我们现在就比重量。最重的那个会得到我们额外赠送的小礼物啦，200公克，200公克，很明显是300公克，300公克。这个弟弟哦，刚刚真的太紧张了啦，1公克，这个差不多就100公克而已。第四号选手，大一篮哦。等一下，我们让老板有事做好不好？我们让你可以让他亲手放下去的感觉。大家太积极了哦，这也才200而已，我以为他的很重。刚刚很会甩的第五号选手哦，也是大概150而已。300公克的是这边嘛，对不对？掌声鼓励我们的。哎，重量王，重量王。那我自己啦，有偷偷小准备一个小礼物要送给他。好，我去拿一下，等我一下。之前呢，在某一集的时候夹了一堆这个东西，根本就没有用。然后到时候送也是送不完啦，所以来万花筒先送给你们，你还有小朋友可以玩。然后再来海豚，先送你一只，这个他们已经被夹光光了，这是我弟夹到的。这个是也是卡斯狗这边的。对，他被夹光了。然后又在另外一集呢，我夹了一堆这个火箭糖，也没有人要，所以一样先送给你。谢谢。那其实啦，这是我自己个人准备的。刚刚老板偷偷又在旁边做了一件奇奇怪怪的事情，那要给你一个惊喜。哇！哇！好好。好了啊，谢谢你啦，谢谢你啦，谢谢你啦啊，谢谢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好了没有了，谢谢。哎，恭喜，感谢，谢谢老板的大力支持啦，感谢。希望大家今天都玩得开心。好，让大家都知道这边真的是很好玩的一个地方，真的大家都可以过来。要不要先进来一下？就是最近这个强敌环伺啊，对，但他还是保持着一个初心，就是让大家就是直上直下很佛的东西这样啊，当然还是要会跳机台，好，一样道理，然后挑几个好处的机台就可以玩得很开心。我发现他们离开镜头会比较强一点。哦，对，真的都这样，大家就知道镜头的压力有多大了。对，哎，这个就是在镜头外面夹到的东西了。就是应该也是差不多钱啊，这里也是啊，这里也是，这是另外一个在镜头外夹到的啊。对，所以就是真的啊，大家可以自己来，就我们办活动都可以挑战看看，大家就是可以知道在镜头啊，还有直播下面压力有多大，就是我到底有多厉害这样子。对，那今天就这样啦，感谢大家今天的参加，希望之后还可以机会再见到大家，参加更多的比赛这样子。好，也谢谢老板，大家记得过来卡斯狗玩，感谢大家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这个刚忘记送了，再送一个爪子给你，就是代表你很会抓嘛，爪子。然后这个那个三本太阳的袋子哦，还没拿过的，大家都可以拿一下哈。还没拿到的。这个还没拿吗？还没拿。我们跑来这边人家店里面发别人的东西哦。好，万花筒。一直乱发啊！火箭糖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帮我消这些垃圾，谢谢大家。哎，火箭糖，我有啊，都把它发一发，哎，火箭糖，在旁边看的都有，火箭糖，好的，哎，我终于把它发完了，好感人哦。